好日子，祝福我们这样各位朋友啊，月圆人团圆，祝福大家吃得肥肥又圆圆。哇哇哇！年年是福气嘛。啊，对对对对对对啊！祝贺大家中秋节快乐。对，中秋节快乐。是的，来，那我们呢就要聆听我们的影音的歌曲了，带来这一首《圆圆的小苹果》。小苹果。来，送给您，希望您喜欢。嗯，哎。这个我们的这个星光的那个老师，最近那个烟雾已经够重的啊，那个你可以烟雾不要再来。哇，这讲到又来啊。好，来小苹果，还有我们的红姨。我从下一个从前人终于讲出了故事，今天是个伟大日子，摘下星星送给你，摘下月亮送给你，让它温暖为你升起，点上蜡烛燃烧自己，只为照亮你，把我一切都献给你，只要你欢喜，你让我每个明天都变得有意义，生命虽短爱你永远不掌声，拍手拍手，祝福你横财就手，做什么事情都得心应手。